大家好，我是来自守护库尔的，在这里今天给大家带来这游戏呢，叫做闲置赌场经理。作为一个闲置的游戏呢，个人评价大概在30左右，游戏比较简单，大家只需要按照这个初始的一个步骤慢慢去升级自己的一个运营就可以了啊。这个钱是绝对够用的，而且不会出现崩盘的这么一个情况。稍微给大家说一下赌博在我国是犯法的，但是在我国的一些地区是有这个博彩这么一说的，就是在特别行政区啊。因为是一国两制的一个方针，所以说有些东西不太一样。但是赌博这个东西其实原本并不是说大家想象中现在的这么邪恶啊。赌博刚开始是有一个自己的专业名词，就是专业含义的，它是指拿有价值的东西来做注码来赌输赢的一种行为。它其实在西方是指一个经济的定义，是指对一件事或不确定的结果下注钱或者物质或者是时间精力等行为来赚取更多的物质价值。其实这种东西原本它是有一个自身的比较好的这么一个寓意的，因为人生就是一场赌博，大家都听过。这个事儿就是说人的一生啊，其实都是在拿自己的时间精力或者是按照自己的心愿去搏一搏，看看自己的人生能过怎么样。但是由于现在的一些非法分子就过分了，因为他本来就非法了啊，一些不法分子啊无视法律，然后去用这个东西来诈骗，来轰取一些大量的钱财，这个是国家所不能容忍的。其实在旧石器的后期呢，就有了一个碰运气的行为。中国史前文明中大量运用抓签或者是占卜来判断凶吉或者是重大战事的发生。东汉有一个人叫做许慎，他的说文中曾经记载过，在夏朝时吴朝是用一个赌博的行为来判断战事的一个发生。而且在5000多年前的伊拉克和印度就出现了骰子，它的足迹呢遍布了希腊、罗马、中东和玛雅古文明社会。古今中外最流行的赌博呢，大部分都是碰运气啊。其实大家所谓的一些什么赌神呢，都是电影拍的，真正的话就是抽签就是出老千嘛。出老千的话就是被抓着就很惨，你知道吗？其实对于宗教来说呢，赌博也是跟宗教有一些经验上啊是同源的产物。因为宗教嘛，就是顺从天意，就是赌博也是听天命嘛，就是上天给你什么样的骰子或者是给你什么样的牌，这把就是什么样的。传说中我国这个伏羲是人类始祖，古代有不少这个文化和他相关。传说中他降服了龙马，观察龙马身上的图文，画出了乾坤阵，就是八卦啊，这个东西后边几个字我都不认识。还说他模仿蜘蛛结网制作捕鱼网。对于八卦来说呢，它其实本身也是一种占卜，但是我个人觉得这个，因为我看过很多大师啊，他们说八卦这个东西它不是一种赌博行为啊，人家是有一个自己的算法的啊。所以说这种东西就是不要瞎说。现在呢，其实要说我们国家可能就是香港、澳门，然后台湾有这个赌博行为还比较严重啊。现在呢，就是赌博主要是运用大家一些心理嘛，就是冒险贪财、消费娱乐。然后有的人就是一上了赌桌，就是管他身家大小，赌就完了，反正没钱就要命呗。但是我个人觉得赌博这种行为现在已经是反正在我这种北方已经是很少了，最多就是大家打个麻将，那也不算，5块的5块2块，就大概就这样。反正我个人觉得赌博是一种不太好的行为啊，这个吃喝嫖赌抽是现在人们认为不太好的一种行为。如果说大家有这种行为的话，请立刻制止啊，尤其是在当下这种环境下，千万不要给国家添麻烦，真的。现在国家已经是没有空去抓你赌博了，你知道吗？但是过年的话大家都会玩牌，但今年年过得可能也是不太顺利。但是在这里呢，可能我上传视频的时候已经是年快过去了啊，也是给大家拜个晚年。那本期视频呢到这里啊差不多就要结束了啊。今天给大家带来这个游戏呢叫做闲置赌场经理。如果你喜欢此游戏请关注我们守护库二，如果你不喜欢此游戏请关注我们守护库二的其他游戏视频，我们守护库二还有其他游戏攻略等待您观看。那现在呢也是看到了游戏整体的画面啊比较好看。那本期视频到这里就要结束了，感谢您的本期观看，让我们下期再见。